朋友们，大家好啊！今天是2025年的7月30号啊。那么现在呢是欧洲的时间中午11点半啊。那么今天呢讲一个比较重大的突发的新闻啊，就是俄罗斯发生了剧烈的地震，引发太平洋多地区的海啸警报啊。本日8時25分ごろ、カムチャッカ半島付近を震源とするマグニチュード8.7。就是俄罗斯呢，它现在发生了这个强烈的地震啊，这个地震的规模呢是8.8级的啊，是震中呢位于堪察加半岛。日本呢已经向美国、墨西哥和智利等国呢发出了警报啊，因为虽然呢这个地震呢是在俄罗斯发生的啊，但是整个太平洋的这个周边啊都带来了巨大的影响，因为它这个地震呢是非常的大的啊，巨大的一个地震。当地的时间啊，就周三上午的11点25分左右呢，俄罗斯堪察加半岛发生了8.8级的强烈地震啊，引发了太平洋沿岸广泛的海啸预警啊，范围呢从日本、台湾、新西兰啊、美国阿拉斯加和夏威夷，一直到这个智利等南美洲的国家。其实也包括中国啊，因为中国上海也开始预警了，就上海靠近海的那个什么崇美岛啊，什么都开始撤离啊，撤离几万人。那么俄罗斯科学院称呢，他说这次地震呢是这个地区啊1952年以来发生的最强地震啊，那应该有差不多70-80年，对吧？震中呢，它是位于堪察加彼得罗巴普洛夫斯克市东南约126公里处啊，震源深度为海床以下19.3公里啊，这震源也是挺深的啊。太平洋海啸预警中心警告啊，俄罗斯、日本、夏威夷、智利、厄瓜多尔和所罗门群岛的多个沿海地区啊，要出现高出潮位1到3米的海浪。俄罗斯当局报告了多起人员伤亡和财产损失啊，其中包括什么这个幼儿园啊，什么制渔场啊，然后呢，堪察加半岛的州长啊，弗拉基米尔·索洛多夫啊，在电报上发布视频啊，他说今天的地震非常的强烈，是几十年以来最强的一次。然后，俄罗斯的新闻社报道啊，位于堪察加半岛南端的北库里尔斯克地区啊，在地震和数次高达3米海啸袭击后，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啊。那么官方媒体呢，强大的海浪将船只从就是停的地方呢掀翻啊，并卷走了储存集装箱啊。然后呢，这个300人从港口撤离。然后俄罗斯新闻社报道啊，俄罗斯的萨哈林岛和日本的北海道呢，只有相距40公里啊。他们发现呢，地震对电网已经造成破坏后呢，他们就切断了电力供应啊。萨哈林岛呢管辖的千岛群岛北部呢也处于紧急状态。就这个地方其实和日本一直在谈这个有争议嘛，对吧？领土争议。媒体发布的图像显示呢，海浪就淹没了一个港口啊，但当局保证呢，所有的居民已撤离到安全区啊。然后就是亚洲的警报啊，亚洲的警报。尽管呢，它这个地震呢规模是很大的，对吧？但是呢，震中最近的日本啊，就几乎没有震感，地震只达到7级地震震级中的2级。这个7级地震震级呢，是衡量地面震动的强度和破坏力的。不过呢，日本这次呢，还是立刻启动了紧急系统啊，
并向21个县的190多万居民发出了疏散命令啊。日本东北部几个城镇已经记录到超过半米的海浪，国家气象局警告称，全天海浪可能达到3米。日本的这个疏散命令很及时啊，但是感觉好像也是规模挺大的啊，因为它21个县190万居民进行疏散啊，而且立刻就启动了紧急系统。尽管福岛第一核电站啊没有发现任何异常，但是日本东京电力公司呢仍下令所有工作人员撤离啊，以防万一。这个位于日本东北部的核电站呢，在2011年遭受海啸袭击后发生堆芯熔毁啊，目前呢正在退役，处理后的废水排入海洋也已暂停啊。就是这个福岛第一核电站，对吧？现在反正是，就对于日本来讲啊，这次是最为重视的啊，因为已经发生过灾难了，对吧？而且这个事情就搞不好的话啊，如果再泄露什么或者再出现什么问题，那这个就很严重了，对吧？中国、菲律宾、印度尼西亚和台湾也发布了海啸警报啊，紧急服务部门正在监测情况。海啸的危险性不仅取决于海浪的高度，还取决于冲击能量和持续时间。这种现象可能导致强大的海流、海水异常或者突然退却，以及持续数小时的反复海浪啊。这些海浪呢，就足以卷走船只和人员，在港口和河口尤其危险。就是说，这个海啸警报现在啊，不是说就看现在这个海浪的高度啊，或者说看它短暂的时间，对吧？因为它这个可能啊，由于引力啊，或者说由于这个地震的变化啊，它这个可能会反复的啊有海浪，这个是很可怕的啊。夏威夷进入了紧急状态啊！美国国家气象局 NWS 将整个位于太平洋中部的夏威夷州以及阿拉斯加部分地区啊，差不多5000人居住的海啸预警提升至最高级别啊。另外呢，美国国家气象局啊还对整个美国西海岸和加拿大发布了黄色预警，然后呢又把黄色预警呢提升到了橙色预警啊。橙色预警呢是3色强度中的第2级别，对吧？就是红、黄、橙啊。那么，美国最北端的阿拉斯加州呢，已经开始感到海啸的影响。根据当地媒体和 CNN 其他的媒体报道啊，海啸的影响已经开始了，一些小的浪涌呢已经开始显现了，对吧？而这个地区呢，就是阿拉斯加州呢，它在1958年呢就遭受过利图亚湾的海啸袭击啊，当时掀起了高达524米的巨浪，524米的巨浪，这个不得了，这个要把一个城都给吞掉啊！这个高楼大厦能达到500多米的，对吧？这个已经是很高了。夏威夷当局呢也立刻疏散瓦胡岛大部分地区啊，包括首府檀香山。当局呢通过社交媒体警告居民啊，约4英尺啊，4英尺就是1.22米高的巨浪已经冲上海岸。他们敦促居民远离疏散区啊，洪水已抵达瓦胡岛北岸啊，也就是檀香山的所在地。这个4英尺高的巨浪啊，其实就我们在海里玩，像我们也住在海边，就你平时在海里面，就你人在海水里面，你稍微海水都没高过你人，就跟你头差不多，你就觉得这个压迫力很强了。这个海水要高到就是1点多米，对吧？1.2米，这个感觉就是冲进来啊，这个是很吓人的。这个水，而且这个水它是带压力的，它不是就是说一盆水倒上来的感觉，是有冲力的，对吧？然后根据当地新闻报道呢，各个岛屿呢都设立了避难所啊，学校、酒店和社区中心呢正在接待当地居民。
许多人几乎没有水和食物，因此建议计划在那里的人尽多的携带物品，就是还要过去的人要多带点东西，因为这个太突然了，就大家根本就没有来得及反应就是很突然的就发生了，对吧？然后夏威夷的州长乔什·格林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并呼吁居民撤离沿海地区他说：“我已经签署了紧急状态声明，州和县紧急行动中心已全面启动，请认真对待这一情况。”格林在社交媒体上说的这是你们能收到的最严重的警告，而不是简单的警报就是说明这个事情的重量级、优先级，对吧？就这个事情很严重。待在家里看电视后来这个格林在新闻发布会上说，一切都好，我们没有看到任何大浪，但当海水退去时，就意味着海面活跃起来，所以让我们祈祷情况不要变得更糟糕所有的商业港口都已经关闭并且疏散而且飞机呢也现在已经是没有进出了就是这个夏威夷这边岛屿。洛杉矶呢预计呢应该有36到40个小时的海浪市长凯伦·巴斯敦促谨慎行事并保证紧急服务部门正在积极响应海啸警报。不过南加州预计呢不会成为受灾最严重的地区海浪高度仅为30厘米，30厘米就还好但是也影响到洛杉矶了，对吧？加州北部地区受灾最为严重位于新月城和尤卡里之间，德尔诺特县的警戒级别已从警告升级为最高级别，预计那里要出现高达5英尺，就是 1.5 米的海浪拉古纳海滩和响廷顿海滩等西南部城镇已决定关闭海滩，直至另行通知。目前呢尚未发布疏散令2022年，一场海啸袭击了圣克鲁斯地区这个旧金山的南部，街道和停车场被淹，留下漂浮的汽车残影，造成中等损失的这个程度的损失造成中等程度的损失根据洛杉矶时报报道呢，当时损失估计超过600万美元。然后美国总统川普也在社交媒体发布，他说由于太平洋发生大地震，已经向夏威夷居民发出了海啸警报，阿拉斯加和美国太平洋沿岸地区也发布海啸预警，日本也位于该地区保持坚强和安全。然后是墨西哥墨西哥海军部海啸预警中心向太平洋沿岸发布警报，警告称从当地时间周三凌晨2点开始，海啸深度将小于20厘米。该中心呢还建议在警报结束前呢，让民众远离海滩，并警告港口入口处预计会出现强流。然后智利总统加布里阿尔·博里奇在其社交媒体账户上宣布海啸警报将持续有效至周三，覆盖智利全境根据规定，人员应在预计海啸抵达3小时撤离。我们将提供后续的步骤的详细信息，请保持冷静并严格遵守当局的指示。也是在社交媒体上说的在这个 X 上。在厄瓜多尔呢，海军海洋与南极研究所也报告称当地可能存在海啸风险，并建议暂停沿海海上活动。该研究所在声明中指出呢，俄罗斯地震的影响可能导致本周三出现高达 1.4 米的海浪所以说这个现在就是说最严重了，对吧？就太平洋沿岸地区的除了日本疏散是比较多的其他的就感觉会出现 1.4 米的海浪，对吧？就是说40个小时应该来说差不多就2天时间吧，2天时间就到周五，如果没什么大的问题，那就过去了，对吧？